一张郭台铭手拿麦克风演讲情绪高昂的照片，配上耸动标题“从破产到百万富翁的飞跃”，每个人都应该抓住这个机会。还有这个斗大标题写着“郭台铭透露他在破产后如何赚到8200万”，吸引民众点阅观看。但这样的一页式网页其实通通都是诈骗。我的相片给你一个形象就对了。对，阿寿，我不会相信。没有那么好的事情呢、啊，对啊。OK。因为大家都已经都是有钱人了。鸿海创办人郭台铭30号在脸书发出声明，表示近期有不肖业者用他的照片投放虚拟货币诈骗广告，对此严正谴责，已经触法，也请律师团队进行追查。强调郭创办人是实业家，从未投资虚拟货币产业，更从不推介投资产品，要民众别上当。但事实上，这已经不是郭台铭第一次被冒用身份。今天发生的事件并不是在郭台铭先生自己的脸书粉丝专页，而是有人冒用他的名义。从今天开始，郭台铭先生的任何社群媒体里面的账号不再会举办任何抽奖或者是赠奖的这种活动。去年3月，有诈骗集团利用郭董的名义直播骗取民众个资，不少人都收到像这样山寨版的郭台铭头像，私讯留言会得到5000美元的奖金。从去年到现在，郭台铭办公室多次发出反诈骗声明，不肖集团依旧猖狂，只希望民众能提高警觉，不要轻易上当。